嗨，大家好，我是飞贝队，欢迎来到我的频道。那好，大家记不记得我前面做了一期节目，就是说派的项目方呢，它是无法去进行我们钱包的封禁。如果说它一旦封禁的话，就会对我们的整个项目产生很大的影响。所以说呢，不封钱包呢没面子，一封钱包呢这个项目死。那么引起了广大先驱者的讨论。那我们今天就来一起看一下我们这些先驱者是如何看待这件事情的。那好，我们就要看一下下面的评论嘛。评论当中呢，有的派就说啊，只能进行互转派，那么这就会存在交易的行为，这是无法去杜绝的。项目方呢说了，这种类型呢是属于违规的，只是一种口头声明啊，明确的态度呢项目方是没有表示。那这个态度啊，无法去阻止那些真正前期去投资囤币的人。那么项目方的这个声明的态度呢，给项目的后续操作那么带来一些空间，就是说他可以制止，也可以不制止。那就是说可进可退。假设项目方觉得这个提前囤币的行为规模较小，那对项目方不构成威胁的话，那就会不了了之。那项目方类型呢，这种提前囤币的行为也是派价值的一个累积部分，无法去杜绝，也不会去真正的杜绝。那么所谓的绝对公平是不存在的，只会说相对于讲公平的方向去靠近一些。那好，这个派有回复呢，就是关于有一期节目当中我去讲说到底派的项目方会不会封禁我们那些囤币人的一个状况，是吧？其实他是不会去进行封禁的啊，这是我看来的，他只会封禁我们的账号，不会封禁我们的钱包。那好，下面一个派别就讲说，买卖的问题啊，就像在烟盒上面去写了一样啊，吸烟有害健康，但吸烟有害健康，每个人都在抽，是吧？所以说这个提醒是没有用的。那好，下面一个派别就说啊，项目方会封掉50000颗以上的钱包，那50000颗以下他就可以放任不管。那如果说是都给通过的话，那这个项目就没有办法去运行。所以这个项目呢，它是除了保项目以外呢，也把人给留住了。那好，这个派友给出了一个看法。那其实在这里啊，我想说一点，就是说你的钱包里面有多少颗币，这个东西不是取决于项目方以币的量来进行封禁的。那它会以什么样呢？以什么样的情况下封禁钱包呢？他以什么样情况下封禁钱包都是错误的，这是我的个人观点啊。因为你一旦有封禁钱包的一个行为，这个舆论给传开了之后，那其实说实话，从技术逻辑来讲啊，那就不是一个区块链，它就不能做到一个去中心化。那中心化的一个项目方能够去封禁下面的一些钱包，那就是完全的一个中心化了，是吧？那好，下面一个派友就讲了，没毛病，之前买了老外的账号，还特意在那里几十个币了，那么囤就完了。因为他以前买的老外的钱包也在囤也在挖。那下面一个派友讲说，听了那么久的时间，那么他越来越觉得派的一个他的动作呢巨大的动作，或者说意想不到的情况呀就是想让你们去走，那么该去消除账户的消除账户，那么该去走的就走，那么这一点项目方一点都不怕，那反而是开心的。那是越留意项目方的安排呢，那就越太超班了。那这个太超班了，我不知道是什么意思啊，不知道是不是太超前的意思啊。然后有懂的可以在下方留一下言。那好，下面还派友就是说，今明两年是没有希望了。从今年出发的公告来看的话，就这样，即使到年底也是勉强组网，没有任何的意义。极有可能就是让商家内部先入场而已。派呢是今年是彻底没戏了。那好，这呢我们就不知道他今年会不会就完全的开源会不会说是把主网给开源之后还是大量的人给封禁掉呢，这个我们不太清楚。那至少来讲嘛，项目方讲了说今年会开源嘛，我们还是相信他吧。所以说还是我的观点还是说还是暂时的去相信项目方。那好，下面派友就讲了，5年了开源都做不到，居然还有人在信这个玩意儿，真是可悲。那好，这是关于派友去不太相信派现在所做的一切的。那好，下面还有派友就讲说，违规不封号，KYC 形同虚设，意义何在？那法给不法让步， CN 更不会接受迎接派。那他是这里的意思，就是说如果违规了还不封禁我们的账号的话，那这个就没有什么意义啊，这个项目方的 KYC 也没有意义，遵守法律的给不遵守法律的让步的话，那也没有意义，是吧？那到这里先说第一句，就是说违规的行为他只针对于他的 KYC 哈，只针对于那些一人多机多个账号那么去刷币的这个行为，就是挖派的行为。但是买卖的行为它是已经过了这个 KYC 了，所以说那些海外买的都是过完 KYC 的，所以说他把第一个这个审核的过程已经把它给过掉了。过掉了之后呢，你所以后续呢那是被绕开了，所以说他能够去进行囤币。那至于项目方封不封，他只是口头宣传而已，我们还不知道。现在目前来为止的话，我们没有看到项目方去封禁任何的钱包，他只是说封禁别人的一个挖矿的账户，但是他没有去封禁这个钱包。钱包里面币既然你拿到，那就是你的。那 CN 是什么意思啊？ CN 我估计他就指的是人民币，那就中国这边的，那更不会接受派。那当然不接受了，那现在的状况下来的话，他依然是不接受的。那包括说未来很长一段时间，我认为呢 CN 也不会接受派的。
然后下面还有一块也就讲说，你好，一直在听我的节目，已经听了两年了啊，以前会听谢章的，也会听黄立奥的节目，他们的节目变化太快了，后面就不听了，因为你的节目，请问香港汇丰银行对接派饼怎么看啊？有怎么样的一个看法啊？那好，关于这个呢，我以前在很多期的节目已经讲过了，而且呢，我给出了一个答案呢，是一个否定的啊，要看这个否定的程度是怎么样的哈。我们可以把这样想，汇丰银行你可以把它理解为一家银行机构，那银行机构从官方的层面讲的话，它不会去支持任何的派而且呢，它也不会说是因为和派去对接或其他加密货币进行对接，那对接呢，它一定要是得到上层的一个认可的，所以从官方行为来讲的话，它不可能接受派币的一个兑换的。那当然也不排除啊，不排除有的在汇丰银行上班的一些小职工或者员工呢，他就说，哎，我本人可以去拿派币就是你拿派币给我，我给你换钱给你。那这样一来的话，就代表说什么？他在买派币。那他这算下来就是说，他到底是不是汇丰银行去对接呢？那从某种意义来讲的话，汇丰银行他是没有对接派币的。那至于个人的私下行为，你可以把它理解为，哎，这些人私自的去购买派币。那当然，项目方是希望银行都去对接他，但是呢，不好意思，银行对接他是需要做生态的。你就是银行，你要去建生态，在派的链上面去建一个生态。那现在我们目前来看的话，没有任何一个银行在派链上面建生态，因为银行它不想去沾惹区块链这条边，尤其是以中国这边管辖的银行，它是不可能想去沾这个烫手山芋的，更不要说是你要去进行建生态还要进行对接的这件事情。所以说汇丰银行对接派币的这件事情，它本身来讲就是一个假的事件。那包括说人民币兑换派的这个行为呢，也是假的，当时我也进行了辟谣。那银行里面为什么说出了一张派卡，它的派卡是什么原因？派卡它是一张信用卡啊，所以说它和派呢它是没有关系的。那行，下面还有派友就说了，1亿元更加好，就是说交价格的话要叫的越高越好。还有人家就说，你好，想请问一下，他两年了提交过 KYC， 现在还能重新提交吗？怎样操作？那两年了，以前提交过的话，那你就提交了。那如果说你还没有通过的话，情况下你的这个时间还在走的话，你再去申请就行了。如果说你的时间暂停的话，你还是申请。那现在怎么讲呢？就主要你还是撑过9月30日。那下面派友就讲说，派项目方早就讲过了，不准买卖，早期购买的是早期账户购买的，并不是点对点的转账。那么因为这种买卖呢，不能去完全杜绝洗钱，所以这种账户呢，只要向派的项目方中交易，要求 KYC 人员之间交易，并且面对面的交互，那么账户就立即无法去使用。那好，这一点我相信很多派友都去跟我讲过，还有很多人通过微信跟我讲过，说，哎，这个如果说派以后用钱包人脸识别的话，那不是他的账户就没办法了吗？还有人讲过说，哎，这个现在不是派已经在用指纹识别和人脸识别吗？那这个事情呢，我先重点讲一讲啊，这个事情啊，它是完全不可能办到的。那么现在看见的这个人脸识别和指纹识别进入了你的钱包是什么原因啊？这里面的背后逻辑是什么哈？是因为派呢，他将他助记词，然后你输完之后进去，他要求你绑定你的指纹和钱包呢，它是和手机之间的一个协议。那么这个时候你绑定了之后，那么这就相当于你的手机帮你记住了这个助记词，下次通过你的人脸识别，那么或者说通过你的指纹识别，那么他提取到你存储的密码，然后再赋予到这个派的钱包当中，所以说你才能够解锁。那么这呢就会导致说什么呢？一个人呢，他只要说是他的一个面部，他可以去保留很多钱包。那这个保留钱包并不是说一个人他的这个钥匙就只能绑定一张脸，而且他这个中间的一个逻辑是脸和手机进行绑定，指纹和手机绑定。那么通过这台手机的话，他可以就是让这些钱包都记住他的一个绑定，所以说才会造成说你人脸可以去打开这个钱包啊，这个指纹可以打开这个钱包。而这呢并不是说项目方这边设置的他的钱包是绑定的指纹，那么他和这个 altcoin 还有很大的一个差距的。 altcoin 就必须得是你这个眼球虹膜才能去挖的这个矿，而派的这边呢，它情况是不一样的，就是说还是得是使用传统的这个密钥啊，你有密钥你当然就可以使用，所以说不存在说是以后人脸识别的时候把你的账号给封禁的那个状况。那好，这呢是我的一个理解啊，那当然你可能有你的一个看法，你可以继续把你的一个看法在下方评论一下，我们来再去看看有没有更多的一个讨论。那好，下面一个派友讲说，如果说派不能够去解决洗钱的问题，那在中国区永远是不可能被得到一个认可的。那这个问题啊，派的项目方早就已经意识到了。如果说搞出一个与其他虚拟货币没有区别的币出来的话，那还有生存空间吗？所以他觉得呢，派不能够去等同于其他的虚拟资产，也不等同于其他加密货币，这才是项目方的一个亮点和本质。除此之外呢，就没有任何的一个意义了。
那好啊、其实这个派呢，它不光是中国区在用啊，首先说一点，派不光中国区在用，全世界都在用，它也没必要说是因为符合某个区域啊，它放弃了大片的一个市场。那中国区这边呢，说实话哈，你要和我们去谈呢、啊，它是非常非常难的，不在于说是洗钱什么的问题。那这里的原因就是说，我们还是从政策的角度去出发，从这个管理层的一个角度去出发，它并不是说这个是不是违法的行为，而是说它会不会对本身这个当地的法定货币产生冲击的问题。一旦它与当地的法定货币进行产生的背道而驰的一个行为，或者直接冲击的本国的法定货币的话，那么它一定是被禁止的。那这个呢，就要看后续项目方如何去磨合，而并不只是说单纯洗钱的一个问题。那还有派员就一刀切，他就说很简单，用 AI 去检测那些购买量超过10000以上的账号，那活检不是很简单吗？如果活检不成功，你直接封号。那其实现在我们知道这活检是干嘛了，封号是封什么？活检和封号它是封的是我们的 APP 端，它是不能去封我们的钱包的。那下面一个派友就给他写了一个他的回复，他就说啊，你根本就不能去看逻辑，账号和钱包表面上只是关联，可实际上都是独立在链上面的，可以说账号是账号，钱包是钱包，那么钱包里面币是不能去碰的，这是红线。然后这个派友说的非常非常到位了，我认为这个派友就直接把所有的一个话已经讲清楚了，就是我们现在挖矿的 APP 和我们的钱包虽然看起来有关系，但是他们实际上两个独立的系统，那么钱包是绝对不能动的。那好，这样就已经把它讲得很清楚了。那好，这样就关于今天我们去讨论的这个派，他到底信不信任他，他到底能不能去囤币。那囤币的状况来讲的话，我很多期节目就讲了，囤是可以囤的，但我们信不信任他呢？囤的人肯定是相信他，那当然也有很多人不相信啊，不相信派，认为派呢依然是骗局啊。不管怎么讲嘛，我们等到2024年最后一个月的时候，我们就知道他能不能开源。如果说他能开源的话，他只值一分钱他都不是骗局，他没有骗我们什么东西，他已经完成了他区块链的一个蜕变。那至于说以后的价格价值，这是市场行为，是投资行为，我们暂时不管它，是吧？那好，这样就关于今天要去跟他分享全部内容。以上分享仅仅是来源于我个人观点和派友的一个讨论，如果说你有更多想说的或者说你的观点呢，可以在下方评论里。那好，今天就和大家分享这么多，我们下期再见，拜拜。